大家好，我是石玉兰，一起来关心11月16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新闻首先是一连串的县政消息。16号上午，花莲县议会县政总质询，由徐学玉议员、吴建志、田云兴来进行县政总质询。而对于寿丰乡东西向道路、赤字路、体育人才培育、智慧城市、客家文化语言推广、特色农村、地方创生、矿石税等分配、校长霸凌、教职员等议题提出质询。县政总质询，县议员徐雪玉对道路的基础建设、寿丰乡东西向道路、赤字路、中央路以及科技执法，希望县政府建设处能够解决民众基础建设的需求。张乡长结束的时候呢，他就把这个可行性评估呢，把它完成了哈，但是他就没有再续任，就当议员了。那我们两位呢，都一直在追着我们的东西向，因为在整个寿丰来讲呢，东西向可以说是对于我们地方的一个交通出入非常的方便的一个这个东西向。那也请我们希望我们县府呢，能够赶快的来执行这一个的东西。西向的一个拓宽，十字道路的三边呢是林务局的，那道路呢是乡公所的管养，那自行车道呢是我们的观光旅游处呢来执行的。那我们当时呢在10月27号，我们有到现场去看的时候呢，林务局是说你这些掉下来的东西的。土啊石啊石头你不能把我载走，你只能放旁边。那其实刚刚我们也把相片照出来的，那放在旁边其实也是二度的一个危险哈，万一掉下去底下就是农民的农田，那有人在那工作的时候也是会造成二次的危险。那再来就是我们的中央路这个科技执法的部分呢，等待我们的这个我们的左转车道呢完成之后呢，再做后续的这个科技执法。那我想这个有关于地方的建设是零零总总哈，非常的多。那刚才本席有提出来的这个部分呢，也让我们的这个邓处长跟我们徐县长的一个肯定哈，我相信呢，很快的我们的这个道路呢能够来完成。吴建志议员则是对于教育处在体育人才培育、影视人才、客家文化语言推广、特色农村地方创生、智慧城市提出质询。向下扎根，向上延伸。那针对这个针对这个我们这个国中小的部分哈，针对这个资讯，这个现在我们只有靠花莲啊，因为是偏处于这个偏乡啊，唯独只有靠这个资讯的这个增长，还有我们这个智慧城市能够翻转花莲。那希望啊，县政府能够积极的对于这些的所有的 AI 产业啊，还有我们的个智能科技啊，能够还有包括我们这些这个向下扎根的部分，那能够针对学生能够有这个从小就有这个智慧城市的一个基础。那再来就是对于这个我们这个环保园区的部分哈，希望哈能够也是能够充分的运用啊，不要单单只是在这个做这个可能太阳能的发展之外，可能可以结合一些类似电动车的产业啊等等啊哈。那针对这些能够招商引资，希望他们提供更多的优惠条件，能够来花莲做这个发展。那我们县政府可能可以也用这个积极的方式，甚至于就是做补助的方式来这边设厂，我们优先哈。给这个机车的部分来讲的话，我们大量来做推广。那如果就是逐年来做汰换，全部都换成这个电动的机车，那有朝一日的花莲会成为这个空气品质最好的这个花莲。田运兴议员对于矿石税的分配、校长霸凌教职员、文兰、同门、水源村的居民区域排水以及河岸安全设施，希望花莲县政府原民处能够协助解决民众的基础设施需求。你一年十来亿的矿石税都是取之于秀林乡，而只有3000多万分配给秀林乡，实在不合理啦。我们秀林乡原住民乡受盐基法之保护啊，县长，你施政应该考量秀林乡受盐基法的保护精神，在传统领域领域内资源利用等任何处分，原住民族应该分享其相关利益。针对某某国小的校长对总务主任言语的霸凌一案，
本席质疑校长是否对原住民教职员有成见呢？好，故有歧视原住民女性之嫌，因为只对原住民教职员才有这样不客气的语言霸凌啊。所以本席请处长了解一下，这样的校长是否在原住民村落执教是否适任。在执行当中，县长许正卫对于花莲县的体育人才培育表示，长久以来就非常积极的争取花莲县能够成立一所国家级的国训中心，为花莲的体育人才有更长远的规划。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